旅馆，作者杜牧。旅馆无量欢，人情自悄然。寒灯思旧事，断雁见秋眠。远望归清晓，家书到结连。松江好烟月，门下钓无闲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